起床了，朋友们。昨天在坐船的时候穿个短袖，冻感冒了。老婆在上面，我睡下面，两个人如果挤到一起的话，太热了。昨晚上来了这么多车，你们看，朋友们，全是冷柜，把我给包围了都，咋出去呢？先把车子开进市场，问了后头两边档口都没告诉我在哪里。这门口保安也不让停了，先上气儿。海口菜篮子江南农贸批发市场。这是今年的第2次过来，进门交了722块，这个费用是咋算的？我都忘记了上一次，是不是还要给退点？先把车停到了边上，货主可能还要2个小时才能过来。没想到海南比广东的天气还凉快。昨天我一开空调，出的是自然风，然后又冲了5瓶那个氟利昂，可能还是之前拆那工作台。把那管子的符都漏完了。这是前天买的馒头，都长毛了，扔了吧。刚好前面有个水管，咱去洗刷刷。边上那位卡嫂刚洗过。出门在外的日子就是这样，兄弟们，看到有水的地方都特别的亲切。这边的水看起来很凉，其实一点也不热。在路上辛苦了几天。刚好抽这个时间让老婆把衣服给洗了。日升月落，一天又一天，没了芳华，失去了青春，岁月留下的蹉跎和伤痕。现在是下午的3点，咱的车呢也开进档口了，让韦嫂把门打开，准备就是带着她去海边溜溜，好不容易清闲下来。来了这么多次，从来没有转过。刚好还有这位陕西的朋友，对，今天天气也不错。我们是第2次见面，第2次了，第2次啊。上一次见面是去年，时隔了1年。刚好他那个工作也忙完了，让他今天为我们做那个导游。走吧，哥，今天辛苦了啊。没事。大概有个12公里左右。等一会儿到了海边，看能不能瞅到炫。静静说说，真真假假，反反复复。我站在远方，区区咫尺。到地方了，朋友们，这海风，这环境，真的是让我感叹不已。你们去看吧。水雾，踉踉跄跄，慌慌张张，泪流满目。我心中乾坤浩浩荡荡，自有定数。曲曲折折，是是非非，走过岁月，简简单单，铭心刻骨。熙熙攘攘，三三两两，春秋冬夏，日夜不改模样。大海我爱你，就像伟哥爱小玉。是不是那个人陪我一程，却陪不了一生？你是别人的风景，为何要？这地方真的很不错啊，往海边一站，特别解压。暑假的时候带着小孩来玩挺好。我去点忘了哥。玩也玩过瘾了，海风也吹够了。现在我们到南美通这边吃点饭。这几台摩托车帅啊，朋友们，这是啥牌子的？这个白色的嘎嘎好看。你看吃啥个？你点。我无所谓。点。我无所谓。再有一个土耳朵，然后一个洛北玉，晾腕烩面。韦嫂买了几个老家的烧饼。老乡，刚才我付了300，等一会儿多退少补啊。好，咱老家的菜拿味儿。不错，味道好极了。刚才在南美中走了一圈，遇到了很多老乡，都是特别的热情。多吃点啊，哥。这烧饼跟我们老家价格一样，2块钱一个。没有家里边的大，但是味道是一样的。老家的烩面，再放点辣椒，吃的正带劲。